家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周深八一八晚会一曲光亮再度惊艳众人，就如前面文章所说，我不期待他的次次惊艳，奈何他总是超出预期。无论是在业界前辈眼中，还是在普罗大众的心中，周深唱歌好听已经无需质疑，他对情感表达的精准和共情可谓一绝，常常让人陷入他用歌声营造的情境和故事中，久久不能抽离出来，沉醉不愿归路。他唱大鱼，请笃信一个梦，不再流浪，亲爱的旅人啊，你就仿佛身处童话世界。他唱听我说，等住我，幸福里，光刺片，你就会置身在人间烟火中。他唱悬崖之上，你能看到那峥嵘岁月里的舍生忘死和无坚不摧的家国信仰情怀。他唱祝福如愿一路生花，你就会充满盎然的力量，无限希望和幸福。他唱明月传说，你就会感受到月之清冷与皎洁。他唱梦想指路，你会感受到追求信仰的圣洁感。哪怕是同一首歌，根据不同的舞台和节目需要，他也能表达出不一样的情感。比如《集五福》主题曲《望》，周深唱出的是温暖，是心安处，便是归途。而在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云歌会上唱的《望》，周深唱出的却是盼你回家，望向归途，那是希冀，是渴望。周深的歌声初听震撼，细听心颤，你可以像喝咖啡一样直接体会它的丝滑浓烈，更可以像品茶一样细品细品再细品，入心入皮入脑入灵魂，浑身舒畅。正如这次八一八晚会的光亮，一曲光亮，乍听音色的空灵细腻，戏腔的质感纯正，衔接的浑然天成，让人惊叹惊艳，甚至会直接爆出一句我 K 牛 X。 再听你就会陷入那娓娓道来的历史厚重中，看大明帝王在历史中的浮浮沉沉，体会对那一线生机的渴望和祈求。你仿佛站在紫禁城下，经历了那600年的风雨飘摇，你明白了自身的渺小，也明白了在渺小也要有点燃光亮的勇气，在渺小也要蓬勃爆发的力量。我们之所以震撼，之所以心颤，不仅仅因为他的唱功、戏腔、念白，更多的是因为周深让我们共鸣，触动了我们内心最隐秘的地方，唱出了我们的心声，那就是最渺小、最微弱、最柔软、最无畏的你，黑暗中的光亮，哪怕只有一点点，也会为人指引方向。请不畏惧艰难，不害怕失败，心怀光亮，坚持希望，勇敢前行。其实，周深唱的是自己，也是我们，所以我们总是愿意或者不自觉地一遍又一遍地循环他的歌，从中看到自己，获得力量、希望。你觉得小编说的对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